哎，李总，侯总，你们找我。陈华，那个娄总就交代你收拾这么点东西，这咋回事啊？是我哥这些东西我还没来及收拾呢，因为这两天确实公司上下都事比较多，还交接工作呢，这些东西。小事儿该弄好。好，小光啊，你哥这个事儿啊，这个已经出来了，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问题确实也很多，工作组查了确实资料那么大一堆，确实问题很大。是，所以呢，这个事儿呢，你跟他相处这么长时间，作为副总经理，然后呢也很熟悉，你们俩配合的也很不错，我们也都看到眼里，是有能力。李总，其实我也明白，其实你们今天让我来，也许是想要劝我哥，但是我跟我哥这么久了，我也了解我哥，可能我劝的话，我哥可能愿意推下这个东西去承认，因为不想让咱们兄弟们之间，包括公司里边受什么影响。但是我觉得我不能这么做。公司这么多股东也都看好你，能力也很强，干了这么多年确实不错，所以都希望你也往上走一走，然后呢把这个事儿抓紧时间给他了结了。陈华，现在大局已定，赶紧劝劝你哥，早认早解脱，早结束啊！后面该干啥干啥。但是我作为兄弟呢，我也不想让我哥受这种委屈。深圳不是爸爸公司，我觉得我哥没事，你们也不用劝我晚辈们，是吧？你这副总的位置，我觉得董事会应该再考虑考虑，是不是？那我们学会考虑了。既然这样，这个副总经理的位置我们可能要另外考虑了，你自己好好考虑一下。如果说是因为这个副总经理的事我会出卖我哥的话，那我小光可能就不会说走这么远了。这个副总经理呢，像现在这个形势，我不干也罢。陈华，你是油盐不进啊，是不是？啊，你想干啥？其实龙哥，你要不然你说两句吧，因为我年轻可能说不了。吴总这个事儿触碰红线了，光，我很难做。刚才我也劝两位董事劝半天了。是我明白，我也都能理解。我非常感谢各位前辈们对我的培养。小光确实无能为力。小光啊，如果要是这个态度的话，那我们以后公司再见。你以后看着办哈，你看你以后的路顺不顺？以后要好自为之吧。光，这个事儿吴总触碰红线了，你好好想想吧。